数月之间，村中老人的现金不翼而飞。猛然发现好心人摇身变成盗窃贼。这个案件呢，说起来是一起普通的刑事案件，但是我认为呢，他的性质十分的恶劣。当局者迷，老人身边到底隐藏着怎样的危险？不速之客热线十二即将播出。2014年3月，湖南省岳阳县多户人家的现金都被人偷走了。一个人就是9000块钱，不好，那一等我那一等啊是9000的。那哈，哄我那一等给我留啊，我6000块钱，放了比铺里好了还去等我。我说今天能拿6000呢，来来奔奔的奔进口。湖南省岳阳县公安局刑侦大队接到警情后，立刻指派侦查员进行并案侦查。不就是每两天就发一起案，每两天发一起案，就这个他整个这个案件的发这个发案趋势就呈高发频发一个状态了。侦查员发现，所有被盗者都是60岁以上的老人，并且与子女都不在一起居住。更让人意外的是，所有老人都说，是民政局的工作人员上门调查之后，家里的现金就不见了。老了是领导们进来说各种的啊，什么这个我们修过噻。老板，我的给我拿一个，我要全部把抓到了，完了我这个我还要维修。所有受害老人都认为是民政局的工作人员把钱偷走了。如果事实属实，那么情节是相当严重，性质也是非常恶劣的。这一行为不仅有损政府的形象，同时也构成了刑事犯罪。我们对那个我们农村低保和农村五保进行了一次普查，那是我们民政局走失的。据岳阳县民政局的相关负责人回忆，在这段时间里，民政局确实对各个乡镇的困难户进行了一次大规模的走访抽查活动。但是这次抽查活动是在乡政府以及村干部的陪同下进行的。办案的乡镇据自己进行调查的了解啊，可以排除乡政府没有，这不单是民政所，这乡政府没有这样的公务员去下去给你办理低保上门照相的，没有的。在短短2个月的时间里，全县一共发生了48起类似的盗窃案，每起案件的金额均在2000元至30000元不等，涉案金额高达60万元钱。被盗的事情发生后，引起了很多村民的愤怒。我说你的用水你莫要罚啊，我的路都不要给你能有了，如果东西就输了的，我一年的我要这个大部分买几回个莫到的时间，一年都买几回，买都买用对的钱。据受害老人回忆，这两名男子携带着本子和笔，详细的记录老人家的生活状况，同时还给老人照了相。但是没有乡政府和村干部的陪同，那么这两名男子到底是不是民政局的工作人员呢？各位中午好，这里是正在播出的热线十二，我是朝东。这骗子呀，他们都不缺心眼儿。首先呢，他要取得别人的信任，那么他选择扮演的这个角色就非常的重要，一定是那个可信度高的、公信力要好的。于是呢，他们就想到了扮演民政局的工作人员，煞有介事的到这儿问寒问暖，而且还拍照取证。那在这个传统的农村人的心目当中啊，民政局的人如果能够下乡给咱修房子，那就是发福利。没想到这次不但没发你福利，还拿走点福利。岳阳警方通过侦查发现，这些被盗的老人居住地点比较偏僻，都是独门独户，
并且生活条件比较困难，有的老人80多岁了还要上山砍柴换取生活费。现这个社会了，我也我这个三个社会的了，我一旦就是应用变现哈，这个社会5年没挣钱的，一个月的又用啊，就8天的生活费用，我给儿子8天付啊。80多岁的刘大爷回忆，那天他在屋外劈柴，刘大娘在家里收拾房间，突然两名骑着摩托车的男子来到他们家。一个锅掉一个案掉一个案掉，那个陕西一个锅个崩的掉。我的屋里呢是跟那屋里一样的，还走就卫生大卫生的，那给我的9000多块钱。居住在刘大娘家前屋的王大娘，因为家境贫困，房屋破旧，民政局给他们提供了9000多元钱的房屋维修补助金。刘大娘说，这两名男子是县里民政局的工作人员，也是来帮他办理房屋维修补助金的。我伢子了，那就在几个月内转给是伢子，你一转伢子就医生了，就到我的给那的里那个是一个里的这个这个是李总这个是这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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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多个里了挂了，多的同意了啊，多的了。几十年来，刘大娘夫妇一直居住在这栋房屋里，因为没有资金，翻新房屋的事情一直搁置。这次民政局的领导亲自找上门来，他立刻请这两名男子进屋喝茶。当然民政像我们这民政是还是一个做好事的部门啊，这个老百姓心里都知道，所以我们民政干部下去他们都很热情啊，也很高兴。这两名男子拿出本子和笔记录，在了解刘大娘家的情况后，其中一名男子说要在附近送礼金，想用零钱与刘大娘兑换整钱。哎，有那一下的了解的话，哎，给了你给，那我给你个银疙瘩呀，那我那个我给手机这里3元呢，我都那个留的点点啊。刘大娘说，后山上的树刚刚卖掉，手里正好有整钱，愿意用整钱与这名民政局的工作人员兑换零钱。多得了的钱，你再单等我给剩这一个人是300块钱，那里就话，300块钱说的嘞，那个，那个还有吗？当刘大娘把藏在棺材底下的100元大钞拿出来时，这名男子突然接到一个电话。那里我就还给你拿着，那就正是砸进当我搞钱，把进那个两的。刘大娘立刻把钱藏进了大衣柜，特意把柜门关紧了。给人家，说你用不能把这个凶干了哇。刘大娘急切希望得到民政部门的房屋补助金，便叫上刘大爷一起在屋外照相。当刘大娘夫妇照完相回到房间，却发现放在大衣柜的现金不见了。这两名男子也骑着摩托车离开了，他们才报了警。当时出现这个发案情况之后，我们对全县所有的类似案件进行串并。刘大娘左眼已经失明，刘大爷因身体不好需要常年吃药，两位老人没有经济来源，只有卖掉山上的树木才能赚点钱。这些犯罪嫌疑人，我可以说啊，用四个字来形容他们：丧尽天良啊！因为嫌疑对象，我说了，有70、80岁的人，老人家，有些还很多行动不便的老人啊，还说有些说话的很困难的老人啊，从那边这样的老人就嫌疑就偷他们的钱，我甚至丧尽天良。对于类似的案件，湖南省岳阳县公安局非常重视，立刻指派公安局刑侦大队成立专案组，围绕所有受害老人进行2次调查取证。乡镇他可能是带照相机，我们下去就不带照相机的，带照相机就少了。我们这工作人员也有那个工作证。我横天我就照相，我的目标还懂得忙，我照目的相啊，哎，那个黑暗的照相。刘大爷说，这两名男子拿着照相机给他们照了相，没有佩戴工作牌，也不知道这两名男子的真实名字。公安同事啊，到我们来这里来找了我们，我们也没有这个要求这个我们干部职工到这个
他们所在的那个村去进行调查。岳阳警方在案发村庄进行大量走访调查，虽然这两名男子与民政局的工作人员极其相似，但是这两名男子没有出示工作证，也没有村干部陪同，警方确定这是一起冒充民政局的工作人员进行入室盗窃的案件。这个案件呢，说起来是一起普通的刑事案件，但是我认为呢，它的性质十分的恶劣。他侵害的呢是留守的老人，欺骗的呢是一颗善良的心，盗窃的呢是一个血汗钱，或者说是保命钱。被盗的老人没有生活来源，甚至有的老人身患疾病，全靠政府补贴维持生计。为了不让更多的老人们上当受骗，湖南省岳阳县公安局要求刑侦大队在最快最短的时间里将此案侦破。我们一和发生情况收据之后，发现了这个摩托车反应的情况，有时候反应是红颜色的摩托车，有时候反应是黑颜色的摩托车，但是两个犯罪嫌疑人的特征是没有变的啊，都是一个矮子非常明显。通过这一线索，警方确定这两名男子为一高一矮，每次作案后都是骑着摩托车逃离案发地。由于案发地都在偏远的农村，没有监控视频，警方只能以传统的调查方式进行侦查。我们整个是调取了将近有40余万张卡口照片，侦查员调取了全县的所有监控视频，以车找人，以车找方向，以车找落脚点，全面排查红色与黑色摩托车的行踪轨迹。经过三天三夜的摸底排除，一辆红色摩托车进入警方的视线。摩托车是符合这个受害人描述，然后他这个摩托车驾驶人他有一个遮挡脸部的动作。岳阳警方发现视频监控中骑红色摩托车的一高一矮的两名男子，虽然与被盗老人们描述的相貌极其相似，但是通过相关线索分析，这两名男子没有作案时间，由此排除了这两名男子的嫌疑。这上面去找人，这摩托车到处找人，到处都是的，没牌照啊。这两个人很典型的，都戴着头盔作案的。首先，那个农村里面交通的卡口信息拍到的人，拍到的也看不清楚。警方调取的监控视频没有新的突破。案发附近的村民们也议论纷纷，受害老人对民政局的工作人员也产生了质疑。还不是那个人，那个一级管理有点，哎，呼吸下面没点，我就觉得反应了。为了早日抓到窃贼，湖南省岳阳县公安局只好向湖南省公安厅寻求帮助。很快，湖南省公安厅提供了一个重要的线索。当时我们就利用这个大情报的人手段，突出了嫌疑人的一个真实身份信息。在警方的秘密侦查下，一名可疑男子的行踪渐渐浮出水面。经警方确认，邓小军就是犯罪嫌疑人之一，他是离湖南省岳阳县不远的华容县人。在2014年10月，岳阳县警方分别对邓小军以及他的同伙李明、裴西等人进行抓捕。我迷上了赌博欠上了巨额的高利贷，高利贷我就在家里面待不下去了，鬼迷心窍就赌博了，那就哄骗老人盗窃。然后他看见钱以后，他就要我跟老人照相，他就拉急，还给你等于些是发个门子样呢，他就可以试试逃窃的。对于冒充民政局的工作人员在农村老人家里进行盗窃的犯罪事实，邓小军、李明、裴西等人供认不讳。我要上广东了，我要生活费了，
在要落过六十八的要把一走的事了。农村老人通常会把省吃俭用攒下来的救命钱存放在十分隐蔽的地方，有的老人将钱藏在枕头底下，有的藏在鞋子底下，还有的甚至藏在棺材底下。邓小军等人为什么对每户老人家藏钱的地方都了如指掌呢？我再把这个骗子是如何行骗成功的给大家重新回忆一下。实际上它是一个团伙作案，先是呢说我身上有零钱，我想在您那儿换点整钱。这个时候呢，作为咱们普通的这个农民老大爷大妈就会非常然后呢他突然接到一个电话说不需要了，那你不需要了，你得把这个整钱放到一个他能看到的地方。这个时候另外一个人呢就说，大爷大妈咱赶紧出来，咱拍照啊，要取证了。另外一个人，你放到哪儿我就从哪儿再给你偷出来，就这么简单。那么对待这样的骗子啊，这个底律师，我们来介绍一下两位嘉宾底国增，另外一位呢是张斌，本栏目的特约评论员。底律师如何量刑呢？因为刚才您说的把经过说得很详细啊，无论他前期冒充民政局工作人员，还是要照相，还是把这个让老人呢这个破整钱，实际上都是为了后最后的秘密窃取创造条件，对，所以他涉嫌盗窃罪。嗯，从本案来看呢，他涉案金额比较大，应该属于巨大数额巨大这个范畴。嗯，应该是在3年到10年之间进行量刑。3年到10年之间，对，是吧？嗯，张斌老师，您说这骗子为什么专盯咱们这些老人家呢？这个我得从两方面分析。一个呢就是客观原因，客观原因就是说，你看这些老人刚才片子里也介绍了，住的都比较偏僻，那么相对来说偏僻呢自然人烟稀少，那骗子呢行骗的时候呢可能就相对方便一点。而且呢这些老人呢又有这个习惯把钱都藏家里，他不像咱们啊存个银行啊啊买个国债啊，他农村可能偏僻一点地方他就觉得现金最踏实，对，找到棺材底下枕头里鞋里一藏，那么现金在的时候就容易引起骗子的这个注意。另外还有一个呢，就是这些老人呢往往呢，因为我们国家这些年啊对于农村的扶助政策非常多，这他冒充民政局的一声啊来给我们危房改造啊，来给我们加固房屋啊，他马上就信以为真，因为确实现在利好的政策很多，所以他就觉得哎可信度很高。再有一个，我记得2013年的时候，香港中文大学和香港教育学院联合做过一个科学实验，就是人岁数越大，他的一般信任感和特定信任感，嗯，就慢慢越来越高。对，你知道吧？他就说什么叫一般信任感？我再补充一条，就是学问越高的，岁数越大的，越容易被骗子骗。哎，他其实不是说一个他们怎么糊涂了，或者他就是一个生理变化。嗯，所谓一般的信任感，就是不认识的、不特定的人。然后那种我们说特定信任感的，比如我跟底律师是朋友啊，像我跟你是亲戚，朋友、亲戚、国家工作人员，他的信任感就马上提高了。这也是老年一个特征。所以综合这些，我们发觉老年人确实容易受骗上当。对，而且骗子呢，他扮演的这个角色非常重要，扮演什么都有，有扮演这个记者的，对，有扮演高级老干部的，大学教授的，是吧？军人、警察，嗯，他们就是扮演了民政局的人。短短几年骗了60万，为什么会屡屡得逞呢？邓小军今年57岁，湖南省华容县人，没有正式的工作，他是这起盗窃案的主谋。几年前他因为赌博欠下巨额高利贷离家出走。也正在这个时候，邓小军发现民政部门正在对贫困老人进行入户调查，给贫困老人办理低保以及房屋补助金。觉得这个情况还是人以来啊，就于是就干了这个事。为了尽快赚钱还清赌债，他决定冒充民政局的工作人员对老人的财产进行盗窃。他开始在网上收集并研究有关民政部门下乡调查的程序，发现这种方法需要同伙协助才能完成，于是他想到了开摩托车的同乡李明。他到民政局的，我就骑车子躲他了。嗯，有时候照得下，自己买个相机以后，就在自己想自己加工各种的，可能就是导致的这个场面。邓小军花高价租用李明的摩托车，这一次邓小军盗窃了3000元钱。李明发现邓小军不是租用他的摩托车，而是利用他的摩托车逃跑，同时还要他充当了掩护的角色。
啊，就站在那个的感应这个后啊，未出庙看有没有其他人来往这个家里面来，一有人往家里面来，只要我空啊，他就出来，他就不跟老人说话，一毛人来就不做声，他就在那里跟老人谈心。在邓小军眼里，李明是一个老实本分的人。九年前，他因做服装生意亏本，与妻子离婚，独自一人带着孩子，在岳阳市区以出租摩托车维持生计。比如明天出事啊，我就首先跟他打电话，打电话要求他的同意，就再出事。邓小军寻找的目标主要是独门独户、六十岁以上、子女不在身边的老人。他认为这些老人警惕性低，没有防范意识，并且对民政局的工作人员十分信任。因为我的姑爷是有来婆婆，我的也是困难了，再就原来也有个那个现状，还不得钱来的吧，一个婆一个舅，还不得万把块钱来的。曾经民政局的工作人员给贫困家庭送去过房屋维修补助金，民政局的工作人员也是贫困老人最值得信任的群体之一。啊，所以你说不上什么干部，平时的干部基本都相信，啊，都相信确实有这么回事，是有低保，是有一份改造金，都有这事，所以说他们这个东西相信的这些老人家都相信。邓小军针对民政局的相关政策，模仿民政人员的语气对老人们嘘寒问暖，表达他们对老人的关心，实际上就是让老人在最短的时间里对他们产生信任。就是出去的作案的时候带着照相机，带着照相机啊，拿了个袋子带银钱。邓小军等人的言行举止与民政局的工作人员没有任何差别，他们得到老人的信任之后，便提出了用零钱兑换整钱的方式。有些时候到别人家去假装写一下，就拿，就看到别人说愿意跟我兑钱的话，我就跟着进去看到别人老人家的钱就拿了。民政局帮助贫困家庭解决燃眉之急，老人们把他们当作亲人一样接待，泡茶呀，甚至还留你吃饭呐，那真的非常之神苦了那个老百姓。然而，邓小军利用老人对民政局的信任，发现老人藏钱的位置后，就假装打电话说有人帮他代送的礼金，不用兑换整钱。藏在那个枕头下面，有些是在柜子里面。同时，邓小军的同伙也会在外面望风呼应，他们这种以假乱真的形式，也让老人放松了警惕。你这玩意，电话是打也完了，你摸下呀。当老人将拿出来的现金收回后，邓小军的同伙以给老人照相的方式引开老人的视线，邓小军就实施盗窃。我们一般就是这个事情办没办成这都无所谓，就是进去就是很快的时候都就是跑进去问几下，他能够如果上钩就上钩，一不上钩我们就马上走了。两人盗窃成功后，每次邓小军都会找一个隐蔽的地方进行分赃。然而在盗窃分赃后的第四次，李明向邓小军提出了异议。我看到越搞越不对头，就去还是搞得过老人的钱，我心良心上自个要切不得是吧，自个要服务的，后来我就不肯搞的了。李明认为自己所付出的与得到的钱财不成比例，不愿意冒着风险去盗窃，邓小军只好重新寻找作案同伙。而且你骑着摩托马起跑洗了不要紧，我洗还过一会。裴熙，湖南省华容县人，与邓小军是同乡。他左眼因车祸失明，育有两个儿子一个女儿，
在岳阳市区以出租摩托车维持一家人的生计。邓小军用同样的方法出高价租用裴西的摩托车，而且加上民政局一些干部的督促了，搞低保了，就这些事了。他就我邓小军一样，我把老板把他支开，支开的他就晓得行在哪里，在哪里他就支开哪个不。在邓小军的引导下，裴西充当掩护者，跟着邓小军疯狂作案。提起裴西，他的妻子小王的情绪开始激动起来。我是个急性子的人，他就是说我们两个人之间偶尔也会闹小矛盾，其实我们闹了矛盾，他还是天天风雨无阻的他接送。对于邓小军、李明、裴西等人冒充民政局的工作人员进行盗窃的事情，小王以及他们所有的亲人却完全不知情。他自己也有父母是吧，而且他对他父母特别的孝顺。举个例子来说的话，如果我跟他的父母之间如果有争执，他情愿会骂我一顿，他绝对不会骂他父母。邓小军每隔几天就叫上裴西出去一次，裴西驾驶着摩托车带着邓小军在乡间小路上寻找目标。一个九千块钱这个不哦，他是来自北啦，你意思吧，也自律你是这个时来把结果你安稳了哈，节省点钱就给你了。很多农村的年轻人走出家门，开始了自己的创业之路。他们在改变生活的同时，也形成了新的农村群体——空巢老人。刘大娘和冯大妈的子女都在外地打工，只有年节时期才回家看望两位老人。正因为这些老人的子女没有在身边，他们便成为邓小军等人寻找的目标。都是这个七八十岁在家的留守的孤寡老人，他们的钱一万块钱一千块钱是他们是非常重要的，这相当于是救命钱，血汗钱是他们的。对于邓小军、裴西、李明等人盗窃所得的赃款和赃物，警方正在全力追查中。2015年2月，湖南省岳阳县人民法院开庭审理了邓小军、裴西、李明等人冒充民政局工作人员实施盗窃一案，判处邓小军有期徒刑5年6个月，并处罚金3万元；判处裴西有期徒刑3年，并处罚金15000元；判处李明有期徒刑1年，并处罚金5000元。是犯法了，就是觉得我这人就是人生最大就是。最大的耻辱就是对不起这些老人，所以现在我这个里面来的，我亏得我父母，他也亏得家人。最对不起的就是那些老人和自个的孩子。邓小军等人冒充国家公务人员入室盗窃的行为，受到法律的严惩。作为受害的空巢老人，他们上当受骗的事实也时刻警醒着身边的每一位老人。哎呀，真是太可恨了，居然冒充啊我们民政局的工作人员。实际上呢，还有人比他更有甚者，也居然有人呢是冒充了民政局的局长。比如说在这个长沙的李奶奶家里边，突然有一天呢就来了一位贵客，然后这位说，我就是当地啊民政局的局长，我要给您啊登门服务。那干什么呢？我给您办低保，但是办这个低保啊是需要3000块钱的手续费的。李奶奶特别高兴，跟着这位局长啊一块就上了车了。快到这个镇政府的门口，这局长说，李奶奶您把这3000块钱给我，您啊下车在路边等着，我办好了之后过来接您。那肉包子打狗，有去无回了，是吧？那对于这样的行为，今天我们再回过头来说这个犯罪团伙，你看这个邓小军，他是主犯，
另外一个叫李明，还有一个叫裴西的，实际上一开始就是向这个邓小军出租自己的摩托车，是吧？但是最终呢，也是扮演了骗子的一个角色，帮凶嘛。这三个人在定罪量刑上，李律师是不是会有所不同？对，在这个犯罪过程中啊，起到组织、策划、指挥作用的叫主犯，那么主犯呢，要对他组织的所有犯罪行为承担法律责任。那么作为从犯，从犯简单来说，他就是一个犯罪工具，起到辅助作用。从犯呢，一般是从轻或者减轻。从本案来看，邓某肯定是主犯，要承担全部的犯罪行为进行处罚。其他两人呢，属于从犯，可能会从轻或者减轻。对，这些骗子屡屡得手，是吧？我们真的是防不胜防吗？应该怎么防范呢？张明老师，刚才片子里最后一句说，也足以让我们的老人警醒。我觉得这句话说的不太准确。就是我们老人当然要警醒，但是有的80多岁老人，你让他怎么警醒？是。某种意义上讲，要让老人防骗，不是老人本人的责任，更多的是我们整个社会的一个责任。那你想让老人不被骗，首先这些老人不光是农村的，城市里的老人也经常被骗。我们经常说，家里很高级知识分子家庭，老两口被卖保健品的忽悠的一愣一愣的，对，几万块钱的一个床垫啊，什么什么一个医疗设备，卖几万块，趋之若鹜。为什么？一个，他空巢之后啊，缺乏心灵上的慰藉。这骗子呀，一声大妈，甚至大字都省了，直接叫妈，就让你感觉心理上，哎，甚至有点怀疑，也被骗甘之如饴。对，觉得这是比亲儿子都亲的人。是，另外就是说，这些老人呢，他们相应的，我觉得基层组织，比如我们村委会，比如我们的居委会，这些空巢老人，他应该建立在册，利用一个数据统计，平时多给老人也进行点普法的宣传，多看望看望老人，让老人呢能够对这些外来的新鲜事物啊能够有所接触，这样其实也是防骗的一个重要的办法。对，实际上呢，这些老人呢，您得想明白一点，你想，这个民政局的这些人员如果来到您这个村里边来了，何况有的时候来的还是这个局长，是吧？你怎么着也得有村干部跟他们对接呀。对，怎么这些工作人员直接就到您家了，而没有到别人家，这是为什么呢？这显然呢是不成体统的事儿。那李律师，您觉得怎么能够防止他们上当受骗呢？第一个方法，对于老人说呢，过去要三思而行，对老人说要三问而后行。有遇到特殊情况得问什么？要问靠谱的亲友。第二问村委会或者居委会。第三问直接问公安机关。只要这三问有疑问你问到了，骗子或者说其他的犯罪分子就不敢近身。这第一。第二呢，从我的这个一办案经验来看，子女离老人越远，危险离老人越近。是，所以咱们当子女的要多和自己家的自己的父母多沟通多联系，包括社会上一些案例啊多给他们讲，包括怎么这个存钱，是吧？社会上都有什么行骗的方法，要提醒他们多沟通，老人他就会逐渐提高自己识别这个犯罪分子的能力了。对，我们再来说这些骗子哈，他有的时候骗的时候正拿钱的时候心里边特别痛快，但是拿过这个钱之后，也会有一些人啊幡然悔过。比如说这里边的李明还有裴西啊，据说有人还都是大孝子。然后觉得坑那些孤寡老人实在是不合适。那你怎么看待这些骗子的这种微妙的心理的变化呢？张斌，刚才片子里已经说了，包括李明，你看最后痛哭流涕，他在这个悔过的时候也说到了，说我也有父母，我对不起我的父母等等。就其实啊，这是一种中国传统文化和当下社会一种激烈的心理冲突。一方面，中国人最讲孝道，我们老是说百善孝为先，你做的什么善事，首先你要孝，一个人在家尽孝，你才能在工作中尽职，你才能为国尽忠，这其实是一系列相辅相成的。那么这种传统文化在市场化的今天，你看这几个人都属于没有工作，那么急于想挣到钱，这时候就产生了一个剧烈的冲突，所以在他们心里也出现了一个正义跟邪恶的交战。那么在被抓获之前，是邪恶战胜了正义，经过相关部门公安机关的教育，包括刑事的处罚，他慢慢这个正义又占了上风了。所以说人得有信仰，没有信仰的人和人群都是可怕的。作为老师口中的尖子生，临近高考，他突然不辞而别。孩子从来没有出现这种问题，怎么会不跟我说声他就要走了呢？山村女孩成功考上重点大学，高兴之余为何又心事重重？我爸爸怎么拉在殡仪馆来了，不是上医院去看我爸爸吗？心愿热线12，明日播出。